再来要看到的是台北市大安区夜店，有男子跟朋友狂欢，但是喝得太醉了，在店里头大闹，被安管赶了出来之后，又在门口大呼小叫的，警方到场差一点遭受到波及，最后女警拿出辣椒水，男子才稍微收敛。酒醉男子在夜店门口大吵大闹，守望警务的员警到场还险些遭受波及，被推挤。男子的好友频频劝阻，因为再不冷静，男子恐怕夜店进不去，还要进警察局。没事没事，好不好？没事没事，喝酒喝多了而已，没事没事。没事没事，没有必要了。所以我们可以了。可是已经拿出来就有点。看到女警拿出了辣椒水，酒醉的杀心男子才终于冷静下来。这位9号凌晨，他跟朋友到北市大安区夜店狂欢，但是他喝得太醉，先是在店内起冲突，被赶出来后又在门口推起闹场，差一点就要被员警带回保护管束。主要酒醉撞我像牛只的那个男子，他是没有在做什么其他攻击，一直在质疑我们，然后甚至就是有点靠近我们，希望我们赶快离开这个地方。酒醉闹事类似的情况还真不少，先前同个地点也有女子喝完酒乱丢酒瓶砸路边的车辆。到底做什么事情你要这样对我呢？我就说你砸人家车，这边这么多人都看到你砸车。我砸谁上车？女子下场被带回警局，但她运气不错，因为车主事后不愿提告。酒醉男女解闷气，但是闹事频频，下次还是要谨慎考虑是否要让荒唐下度。记者陈章张世奎台北报道。